各位投资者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节目，我是李冠昕。今天标题叫做略归走鳖啊，这个台语叫做俩孤招比。我想很多的投资朋友应该都有这样的经验，对不对？甚至包括一些同业也是一样，跟别人单，结果呢不会跟，对不对？人家大赚，结果你大赔。我想很多人都这个样子啊，好不好？我想我这边不便多讲什么，我们进入今天哦，不好意思，今天这个才对的，略归走鳖啊。对不对？略归走边，不会做股票就不要做了。我跟大家讲过，看我节目看那么久，你手上没有元泰、没有建策的，你今天就可以走了啦，对不对？可以看别人节目，也可以去看老王的啊，或看我学弟节目讲的那么精彩，还有个这个肉肉的主持人叫肉乙，对不对？不用再看我节目了，好不好？再看对你来讲一点意义都没有。为什么我今天讲叫做什么略归走鳖呢？俩孤招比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今天有一档股票创新高，它是我们家的新星啊，不是2605的新星哦，不是哦，投资朋友，不是这一档哦。我已经跟他讲过了，对，我当时跟大家讲，我说你如果跟我说3037的新星会涨200，我还相信；你跟我说这档这家新星啊要上100，我都不信啊。我不晓得当初那么看好新星那些人现在到哪边去，我不晓得，对，我不晓得啊，对不对？8367建新国际不是之前一堆人讲吗？新星建新，对不对？最近很倒霉的旭旭东，不是很多人都很看好吗？结果呢，如今安在啊？请问投资朋友，如今安在？好，我们继续看下去，对不对？新星今天创新高，感谢大家支持。很多短视的同业还真以为自己知道股价涨跌，如果那么厉害，为什么货柜航运砍在阿呆股还一直每天唱衰说没行情，对不对？我是懒得跟这些人争辩，我只觉得他们会员很可怜，宁愿报面板不报窄板。没有错啦，这种行情还是赚得到钱啊，投资朋友。我上礼拜也带我的专人，对不对？专人通知的其中两组会员去抢了2409跟3481嘛，去抢了友达跟群创，我抢完就走了。大家不要忘记我的名言，抢反弹像抢银行一样，新闻大写之后我就叫会员走掉了，就这样而已啊。告诉你这样只有 4%5%、对不对？买的比较快的还有 6-7% 可以赚哦。那如果你不走呢，投资朋友，他又比那根红 K 还低了，你又全部套牢了，对不对？蹲态还在蹲啊，要蹲到什么时候鬼才知道？很可能有小钱可以赚，但是赚不到大钱，这是我要告诉你的。你也俩孤招比啊，对不对？我昨天的这个研究日志，我怎么告诉你？我说建策法说会嘛，对不对？也没有这样开高突破。那有些同业啊，想搭便车的，我认为他们赚不到大钱，对不对？没有错，好不好？这档股票长线可能不是只有400-500，可能会有800-1000，这是我的想法。但是你成本如果400多块，你成本如果420几块钱的，我请问大家，你真的最好抱得住了，好不好？也好在建策今天也还好，对不对？今天应该有很多人跟你讲建策，因为有准备突破前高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们立于不败之地啊，对不对？今天415元 ，OK 的。我也跟大家讲嘛，成本高的人可能抱都抱不住，就像元泰一样，你买在30-40的，对不对？上次啊，跌到怎么样？跌到60附近，你根本不担心。但是你买在90几块的，你跌到60附近的时候，你吓都吓死了，你根本忘记了老板娘在家嘛。投资朋友，这就是我们坚持低档布局的原因嘛。我昨天是不是拿这个来开玩笑？我说昨天有同业去锁合一涨停板，今天跌8.73%。我要告诉你哦，我觉得合一还会涨上去没有错，但是你为什么要昨天追涨停板？为什么？你告诉我嘛，为什么？对不对？你钱没底开啊，是安怎吗？我请问你，你为什么一定要昨天追涨停板呢？明明有低档可以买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有些同业更好笑，跟人家单，跟我的单，对不对？我昨天才跟大家讲，我都没有时间跟你讲我们去买了励志，因为呢，我认为那做个小波段而已嘛。
励志有没有走了？有没有走势不错？有哎、欸，还好哎、欸，对不对？台股今天涨十一点，励志哎、欸、尾盘收平盘。我为什么去买励志？我稍微解释一下好了。说真的，为什么？你去看投信嘛？我请问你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觉得很神奇？而且这两天哦，你觉得投信很神奇哦，真的很神奇。这两天各买了六九八张，六就发，对不对？你说啊，听你的侯北共，但是这样子嘛，我们就会赚钱嘛。那你不会做的人，对不对？你不会做的人，投资朋友，你看看今天就知道，你不会做的人呢，对不对？刚好，对不对？你如果自己设个停损三元，你开盘买，盘中的停损三元就到了，尾盘又回来同样的价位，对不对？这个有机会再跟大家谈一谈，为什么会看好散热族群？事实上不止励志啊，投资朋友，事实上包括双红，我觉得它的底部都足出来了，你自己看嘛。这不是 W 底是什么？你要说什么碗形底什么都可以，我觉得这快足出来了哦，这快足出来了、哦，更不用讲这个3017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已经拉上去了，这我们就不看了。3017有一家子公司很厉害，叫6805，富士达，对不对？这也是我们想要找机会切入的股票，只是目前啊，对不对？还没有去切入，我们就用看的就好了。有些股票我还在用看的，你不用急着买，好不好？再来回到今天的重点，星星嘛，对不对？不是2605那一家星星，是3037那一家星星。你有没有赚到？你说有啊，我赚了百，我赚了5%，我赚了6%，我赚了30%，都 OK。你有我赚的多吗？肯定没有啊。对不对？肯定没有的，你放心好了，投资朋友。他说明年供给加剧啊，对不对？今天南电、星星全部都涨，包括今天的怎么样，景硕也涨，对不对？内容我不想念了。Chiplet 的设计之下，使得什么样 ？ABF 载板面积放大，层数增加，我讲过很多遍了，不用他讲，对不对？我工作者盖啊啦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然后星星做什么？他说 Chiplet 里面呢 ABF 载板层数提高，什么函数是多晶片互联桥接啊， EMIB 的设计啊，英特尔的这部分呢怎么样？他去跟星星包场，这新闻我们都这样写的嘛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我是前几天跟大家讲，我说他们真的看不懂啊，好不好？他们真的看不懂，对不对？那我跟大家讲过了嘛，投资朋友，我们 171.5 出一半都赚了 37.2, 我还留一半，因为我为了以免大家以为我们只搞 ABF 啊，其实我们还搞航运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还搞电子纸、欸、对不对？不用太开心，真的不要自己以为看得懂股票，他们宁愿不要载板，宁愿要面板，我也是服气了，真的，好不好？我也是服气了啦，对不对？每天在中股票，投资朋友，你只能自求多福嘛，对不对？你只能自求多福，好不好？我们不多讲什么。我今天call了讯息，很鸟蛋，一点建设性都没有。来，我们的友军啊，说3037星星对客户发出涨价通知，涨幅高达50%，真是感谢他。真实状况我不予置评，好不好？他今天才进场买，对不对？他今天才进场买。那我跟大家讲 ，ABF 本来就是我们重点持股，你把它抱牢就好了。好不好？这么简单，听得懂吧？对不对？好、哦、啊，第二个没什么好讲，很可惜，长荣最后收盘前啊，没有突破126.5，可能需要一些补量吧，可能需要补一些量出来。今天最高126元，哎，突破之后不同凡响哎、欸，投资朋友，你记不记得当初跟你讲的，对不对？第一步嘛，先突破你们10月1日的停损点。我说这些同业的会员真可怜。停损在哪里？113.5啊！突破完之后开始整理，没有错吧？哎、欸，整理到要突破前高126.5了哦。同样情况，我们会员也持有什么？也持有阳明，对不对？你在担心什么？不用担心啊，本益比那么低，都跟你讲过了嘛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哦，这 A P P 载板这懒得写了，这然后载板怎么分布？对，给大家看，哎、欸，景硕怎样样？对，哦，景硕哦，懂不懂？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刚那边。哦，阳明这边等一下再跟大家报告，不然宅板这边跟大家讲完了嘛，对不对？建策元泰，这前几天拿的嘛。我说你如果看我的节目，你还没有这两档股票，你可以看别人的啦，好不好？看那么久干嘛？我不会在那边讲一些笑话，或讲一些尺度边缘的，对不对？
讲到东西要干嘛？我请问你，我只会讲这种什么俩孤招比啊？什么叫俩孤招比？你宁愿做面板不做窄板，还叫俩孤招比嘛？对不对？宁愿把货柜砍在地板区，砍在所谓的阿呆股，让我捡便宜货。投资朋友，说真的，你们这些人操作啊，真的是一流的，真的是一流的，好不好？不多讲什么，我还没时间跟你讲什么。我还没时间跟你讲，没关系啦，当作我没有买都可以，好不好？这是11月18日，今天几日啊？25日，上礼拜嘛，对不对？上礼拜11月18日，当天宏康的最低点205.5元是我救起来的。那一天很有意思，你知道吗？开非常的高，开盘冲到快涨停板，然后一路怎么样？还跌破平盘。再来就是我出手的机会，本来我不想买的，这就是怎么样？这就跟当初什么，当初的南电一样，我本来不想买的，可是盘中那种大喜三温暖就吸引了我进场的兴趣嘛。这家公司，投资朋友，有法人估计明年赚20元，什么法人？我没有记错的话是永丰，等一下跟大家讲，好不好？我们引军据点的哦。宏康今天大喜三温暖，我们趁乱布局啊，平盘附近建立基本持股。第四季锂电池管理晶片出货恢复顺畅，是少数本益比低的 IC 设计。很多公司很多本益比都已经高到20倍、30倍、40倍。投资朋友，很快的，台湾的 IC 设计之王很可能在挂牌之后，很可能就立志，很可能不是联发科了哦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股本小嘛。那这些公司，投资朋友，那这些公司呢？对不对？这些公司的一些什么特色？本益比很高，但是宏康本益比多低？他光今年就可以赚10几块钱啊！我应该没有乱讲吧？投资朋友，前三季9.93元，本益比这么低，你不敢买，对不对？你说啊，那去年因为耳温枪，因为耳温枪，其实他不是在做耳温枪的 MCU 啊。他做什么？锂电池的管理晶片啊！锂电池现在越来越多了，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那怎么样？之前或许是卡在产能的问题，现在不卡了，对不对？他不卡了，那本益比那么低，会不会上来？当然会嘛！其实我们去年带会员做过一次，对不对？那当时股价多少？205。今天多少？今天收盘232，是不是啊？232，涨15%而已啊，对，涨15%，没什么，这个小菜一碟，这不是我的大菜，好不好？这不是我的大菜，我们来看一下永丰晨讯写的嘛，宏康645系从183目标价调到255 ，upside 22啊，对不对？可以涨22%，看起来也快到了，好不好？看起来也快到了，没有错嘛，这他写的不是我写的，啊，对不对？锂电池管理晶片嘛，他说单串跟双串保护 IC 啊，快速渗透嘛。对不对？产能状况已经排除了，之前就是没产能，然后建议买进哦。他说，2022年的 EPS 来评价的话是什么？255元。他说，2022年 EPS 他没有哎，对，他写17.06啊，不是20块。我眼睛花了，他用17.06来评价，他给15倍本益比而已哦。他给到多少？255，这快一点，明天就到了，你知道吗？他给你们要怎么搞啊？对不对？那包括今天早上看到这个最有趣的这个新闻，我想我在猜啦，这个迪蒙啊，戴蒙他大概看不懂中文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他看得懂中文，他一定不敢讲这种话，对不对？他要跟中国做生意。最近我们看到，我们跟中国关系很好的那一位仁兄叫什么？徐旭东，对不对？徐旭东啊，最近真的是很惨，灰头土脸。你看那个亚尼，对不对？其实之前我就跟大家提醒了。我说之前能耗双控的时候，那些寿险一直在买亚尼。我有私下跟认识的，但是不是真的最内层的人讲，我说你们不要再买亚尼了，你要担心能耗双控。结果没想到，投资朋友，我的担心是多虑的。他不是因为能耗双控跌下来，他竟然是因为被中国大陆罚款跌下来。你不信我讲的，对不对？我朋友还一直问我啊，亚尼为什么还一直涨啊？你个人亚尼爱存哎，投资朋友，其实我每一年都告诉大家，存股要存亚尼，而且亚尼很好做，你知道吗？
除完席之后，等贴席再买。你看这一次是不是这样子？除完席之后，是不是到这边贴席？你去买，买完上去它会填席、欸。今年例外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被中国盯上啦、啊，对不对？今年例外，好不好？今天啊它是创下怎么样？不知道多久以来新低。这个利空还没解除之前，你还真的是不要去买。我这样跟大家讲，对不对？我们是在做股票，不是在做政治的哦。做政治你就学彭文正嘛，那搞到最后，对不对？为了一个论文事件，奇怪了，人家伦敦政经学院都已经出具证明，告诉你我们的蔡总统有拿到博士，你那边一直叽歪什么，我也不懂。然后跑去美国政治庇护，你有种去中国要求政治庇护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一点多一点，再无聊。我们看这个迪蒙，这个戴蒙很好笑，对不对？他说啊，他们美国最大银行，对不对？未来怎么样？会比中国共产党还要长寿？那他说他很后悔，他不该这么说，他只是试图强调我们公司的实力跟悠久历史啊。哦，这个真的很敢，真的很敢。他如果懂中文的话，他这话就不要讲了嘛。这么危险，你被这行李呢，对不对？叫回向点，哦，叫回向点。就像你看，你在黑道面前，你说，对，你说，哎，我看你不会活比我久，人家枪一拿出来，就把你的头给毙掉了，非常的危险呐、啊，好不好？非常的危险，对不对？你看，跟中国做生意其实真的很危险的，对不对？这位仁兄叫刘銮雄，以前都是出现在影剧版的，把女明星哇，赚很多钱，把女明星给女明星多少钱，又很开，又很阔。这一次呢，你看到全世界每个人财富大增，我不知道各位投资朋友有没有财富大增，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的会员肯定是有的啦，对不对？哦，今天新闻写的，港商刘銮雄清仓恒大亏105亿元，换回台币是多少？400-500亿啊，好惨哦。他说过去曾经领过17亿人民币的分红，不够赔，不够赔，对不对？完全不够赔，好不好？什么华人置业，你看嘛，怕一个白而已，对不对？打个牌而已呢，他让他牌友啊，许家印他们牌友啊，当初大赚，现在呢输到爆了，还好习近平没叫他也拿钱出来赔那些投资人啊，不然不是很惨吗？对不对？那真的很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最后一点时间啊，对不对？货柜嘛，我们会员现在第二重要持股叫货柜啊，第一重要是什么 ？ABF 嘛，对不对？郑正茂说缺柜塞港，明年渴望纾解。其实他真的是八字很重啊，他里面有提到，对不对？他里面有提到，他一接任、哦、他一接任之后啊，哎，这个阳明整个就从20几块涨到100多、100-200块去了。他说明年哎拆港才会结束，那还久嘞，对不对？不用急嘛，不用急嘛，好不好？当初我们讲的第一本EP里面，我去 cover 这些长荣、阳明跟技嘉，对不对？上礼拜带会员啊，短线去跟你玩一下友达、群创，你就不要以为太开心啦、啊。总是有人比你早知道嘛。如果你只是看报纸做股票的，难怪你是输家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这些东西哦，这个哦，这边有写啊，哦。不写了，有人跟他开玩笑，正统八字比较重，写在这边。另外建策今天收盘价不错，对不对？收盘价快要接近新高424元了，好不好？快要了，快要了。今天应该是收盘新高了，应该是收盘新高了，对不对？之前这边406嘛，这边410嘛，今天收盘新高。我有跟大家讲过，这家公司我真的是相当的看好，只是你在这个时候再进去买啊，风险真的比较高，对不对？至于风险有多高，你要自己负责啊！我可是在60-70块、100多块、200多块，一直一路照顾上来的。我真的很希望大家看我节目就能赚钱，不，没有什么必要加入我会员啊。元泰不也是吗？30-40块跟你讲了，元泰30-40块的时候，国泰金已经多少？已经40-50了。请大家再看清楚，对不对？最近不知道哪个人一直在推国泰金，我不知道。我讲过了，你要买国泰金的话，你不如去买安联的基金，对不对？安联基金其实最近啊，我相信最今天净值会掉很多，他们持有还蛮多四星的。可是怎么样，同志们，对不对？等掉够了再去买，他不是只有持有四星，安联基金也持有南电，也持有新星啊，都有啦。你去买国泰金，去享受国泰金大赚900多亿的，对不对？股票你赚不到，好不好？你不如去买什么？对不对？不如去买 ETF 算了，
你不如去买安联的基金嘛，大概是如此，对不对？大概是如此哦。这边我们不讲了，建策对不对？我昨天跟大家讲过了，其实他告诉你是什么？军热片需求是比较强的，军热片成长比较强，跟大家所认为的 IGBT 成长比较强是不一样的。当然，这是因为是建策的关系，对不对？明年资本支出12亿元是大增了60%，投资朋友，哦，我跟大家讲了，对不对？有人400多才去追，现在看起来是没有赔，对不对？但我希望你们一直没有赔，希望你们跟着我们一样，好好的往上抱上去，就像我讲的一样，总有一天，投资朋友，我个人猜测，总有一天，南电的股价一定会超过，对不对？一定会超过台积电嘛，甚至南电的股价可能到930，可能到1050都有可能。但是你抱得住吗，投资朋友？我抱得住啊，对不对？我会带我会员抱住。那你呢？你只会做短线的，你只配做短线，好不好？或者你当锁锁帮好了。我之前讲过的嘛，人家锁锁帮人家也是很厉害的，对不对？8069的元泰去锁第一根，隔天开心的走掉了。可是我讲过，你没有那么有钱，你就不用当那些锁锁帮，你不用去当隔日冲明星队。不用，你早点买好30-40块、40-50块，这一次买在多少？73到74啊，对不对？你早点买好，当隔日冲明星队，很开心锁来锁完，第二天再涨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怎么样出一些给他们，分享我们的喜悦嘛，赚钱才是唯一的目的嘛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赚钱才有重要，对不对？这些公司哦，朋友，还有哦，我们没有私下招收会员，对不对？入会专线还有留言板，对不对？不用。在那边对其他的都没有啊。这礼拜周末的时候，王文良跟我讲一个笑话。他说什么？他说这个有人在 Telegram 假冒他成立一个他的一个对他的一个那个他的一个 Telegram。哎，周末发了很多什么？对，很多 PTT 哦，跟你讲说股票要怎么操作，比真的王文良还认真。王文良算认真的，这写了一大堆有的没有的字，写一堆，我都懒得写了。我就现在多写对我来讲有什么意思，对不对？我一直跟大家抱持一个心态，姜太公钓鱼啊，要参加就参加，不参加就算了，好不好？没功雄贼啊，不用讲太多，对不对？谁真的能带会员赚钱？如果你看节目还看不出来的话，那我说真的，你赶紧退出股市吧。祝大家超顺利。